今天又要带点玉米回去吃了。你们看，姐妹，这玉米又给老鼠吃了。哎呀，尽快把它吃完，不然的话，老鼠把它咬完了，麻烦了。啊，这里又吃了一个，你看，哎呀，啊，妹妹去那边打点水来，我要淋一下那个木瓜，快点，去拿那个桶去。爸爸，那有一条鱼。妹妹，什么？那里有一条鱼啊？你看错是不是？对啊，这有一条鱼。在哪里？你没看错吧？在哪里，妹妹？在那里。啊！哇！真的是有一条鱼哦，这里怎么这里有一条鱼呢？奇怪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应该昨天下了很大的雨，它在上面那里冲下来的。妹妹，把它扎上来，快点！你扎到吗？哎呀，走了，走去哪里，妹妹？不知道走去哪里，妹妹。哎呀，麻烦了这一次。妹妹，你站在这里，你来这里把它捞住啊！我站进去里面找一下。哎，妹妹，跑到哪里去了？哇，好大条妹妹！在哪里？妹妹，快点扎！妹妹，来，快点扎！妹妹，哎呀，我这个表里面的这个泥巴里面去了。对了，这个好几个。来，妹妹来，在哪里啊？哇，哇！哇！扎到了！哦，这条鸡可能有6两7两左右。来，哎呀，来放好些，来绑起来，用那个草绑起来去。来，放这里绑起来。哎呀，好厉害呀！把它这样穿起来，用这个草穿起来，妹妹。哈。妹妹，你这样拿回去给你妈妈做菜去。去，我在这里淋就可以了哈。快点，走。妈妈，爸爸在那里抓一条鱼。啊，他在水沟那里捉了一条鱼啊。好大哦。哎，这个玉米老是有老鼠咬，快点把它摘回来吃完了，不然的话，把老鼠把我们的玉米吃完的话。你这条鱼怎么突然能从水沟捉回来啊？哦，对啊，这条鱼啊，昨天啊下很大雨，它冲下来了。所以这个红烧鱼给孩子们吃嘛，今天。哎，好累啊！我把小老虎放上来先，它有没有睡？没有睡。没有睡啊，好的。哇，太热了！哇，好热啊，小老虎宝宝，下来吧，你不睡觉了？啊，睡了没有？没错啊。下去。
他们放学了。来了哈，手快进。还没洗的好好的。嗯。嗯。